咱们主播朋友需要一个自己的音效助手，直播间制造一些氛围。说的对。然后呢，调音师朋友呢也想自己做一个属于自己的，上面带自己 logo 的这样的一个音效助手。对呀，这一个视频满足所有的朋友们。哇哦，不错呀。咱们先看一下这个音效助手啊，它长成这个样子的，这个是名字都可以更改的。刚开始的时候跳出来这么一个小界面，上边写的什么哈哈哈音频的音效助手，它也是可以更改的。点开这里边，我们是可以下载一些音效的啊，很多都是免费去下载的。然后呢，这里边也可以 DIY 添加一些你喜欢的一些音效。点开这里边呢，有一个简约的界面，还有这么一个大框框的这么一个界面啊。这里边有个更多设置啊，可以设置闪避啊，播放一些热键的一些设置。然后点开这里边呢，这有设置皮肤，但是这个皮肤我不会整啊，我试了很多文件，咱也不知道什么文件格式是对的，因为这个不是我做的啊。这里边是改我们的这个音源通道的，很简单的一个音效助手。然后上哪里去找它呢？自用的朋友啊，你可以上这个咱们的站上去下载，在这里边找到咱们这个抖音粉丝福利，点开它，然后这里边有一个主播的这么一个音效助手。然后你去下载就可以了。然后源码也给咱们会员朋友做好了，怎么去操作啊？你看咱们的源码更新里边是有它的，然后这是一个软件，我把所有的教程啊及工具啊乱七八糟都放在一起了。点开这个软件，你点这里边，它会在你桌面上生成这么样一个文件夹，这个文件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源码。接下来呢，这是封装工具，你点开它，去安装一个新的一个打包工具。为什么去用它去做呢？因为很多朋友说这个 Inno 它整不明白，而且一些小的软件用它去封装比那个要简单的多。操作的流程怎么去做，这里边给大家做好的一个视频了，大家去看就行。如果说你的电脑里边系统这个播放器没有解码器的情况下是播不了这个视频的，那怎么办呢？点开播放器，咱们去把这个播放器安装一下，然后重新点这个视频校正就可以了。不管你是自用啊，还是自己要封装一个自己的软件，那你都需要改掉一些东西。什么东西呢？咱们打开它，这有个欢迎使用艾瑞乐直播音效助手，还有这里边的艾瑞乐，对吧？你不能用我的名头吧？那怎么去改动它？如果是自己用的，你安装完之后，你的桌面上会出现这么一个快捷方式。我们双击打开它，然后在这里边去更改，等号后边去写这个名字，叫什么什么音频呐，或者开心快乐呀都行，或者叫你的名字、你孩子的名字、你老婆的名字都无所谓的啊。然后下边这个是欢迎使用什么什么什么，就打开这个软件，出来那个欢迎语，然后这个是一个网址，这个网址你想填什么自己随便啊。封装也是一样的道理，那你把这个文件去给它改动一下就可以了啊，拿去玩吧。感谢所有的朋友们啊，谢谢你们的支持。